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迷彩虎军情，我是你们的忠实战友虎牛菲菲。最近马来西亚军队开始了新一轮的全军武器大换装，海军方面先前已经购买了18艘由中船重工武船集团打造的滨海任务舰，总价值高达75亿。如今空军方面也表示有意购买一种全新的先进轻型战斗机，正所谓同行是冤家，在推销 LCA 的时候还不忘 diss 一家友商中国 FC1 枭龙战斗机。在最近的第15届马来西亚兰卡威国际海事与航空航天展览上，印度非常主动地将本国自产的骄傲 LCA 光辉战斗机，要说这种战机可真够光辉的，研制了36年才生产了9架，堪称航空史上奇迹。有趣的是，在本届航展上并未出现枭龙的身影，这可让 LCA 推广团队乐得够呛，急忙想展示一下 LCA 那脱胎自法国达索优秀血统的优异气动布局乃至机动性能，然而结果却是飞得非常吃力以及四平八稳，甚至还被现场观众调侃他飞得像客机。不过印度空军飞行员夏姆略·丹卡尔上尉却似乎对此不以为然，此人直言将 LCA 光辉战斗机与中国枭龙和韩国 FA-50 放在一起比较，完全是一种自贬身价的行为。他认为 LCA 的电传、飞控和枭龙不具备的空中加油能力，以及那堪比西方的先进开放式航电架构等等独特优势，无一不在彰显其尊贵的地位。似乎在这位飞行员看来，他家所谓第四代战斗机的 LCA 是纯洁高贵的贵族血统，而脱胎于米格21以及教练机的枭龙和 FA-50 根本不配与之相提并论。不得不说，枭龙被这么看扁还是第一次。不过嘛，不管他把话说得有多么难听，消费者的眼光总是雪亮的。怎么说呢，相对于印度方面主动上门推销 LCA， 马来西亚则是主动派人去巴基斯坦参观考察枭龙，其实已经说明一切了。玩笑归玩笑，招标到目前为止仍然没有定论，一切就有可能。这次印度方面可谓下足了本钱去推销，不仅愿意转移一些关键技术，甚至还可以把生产线建到马来西亚本土。当然如果真那样，菲菲只能说希望不要像日本引进 F-35 生产线一样，自己造的比买的贵将近2倍。同时由于马来西亚空军本身也装备着大量来自欧洲以及俄国制造的战机，因此在操作上面来看的话，来自组装厂的 LCA 可能也会在人员适配方面取得一定优势。那么观众朋友们觉得究竟谁更有可能拿到订单呢？是有实战战绩的国产枭龙，还是势头颇猛的韩国组装厂 FA-50， 亦或是诚意满满的印度骄傲 LCA？ 欢迎各位在留言区交流观点，菲菲也十分期待和大家一起讨论。如果觉得我们的节目还不错，请点击我的头像免费订阅迷彩虎军事头条号。原创虽不易，但我们会坚持每天更新，您的关注就是对我们最大的鼓励，谢谢。